场哈，头下应该上一集团民众提到两个问题是讲，这种有机的成本当高，有机媲美当成本哈。像我请教王主任是讲，两部分有办法来降低有机种植的成本嘛？尤其是像配料啦、资材啦等嘿。我当然摕个上一种的方法哈，如果安尼讲认养，认养，譬如讲哈，安尼假使讲有一个企业哈，也系讲有家畜，也系嗰有好个人来认养安尼咧农地，安尼咧有机农场，也系讲安尼咧产销班，啊伊呢，伊有变啊讲，伊来爱买安尼咧产品，假使讲有一人安尼因为天灾无属迄个，伊呢嘛愿意讲付出价钱。好了，补助俺的农民，用领养的方式，比如他假如说股东之后，你出钱啊出力，但是真正面对到天灾时间，大家就这个风险分担。风险分担，俺哋希望一种嘅观念哈，可以推广。像你啊方向喺出得来努力咧哈，不过都来看你嘅书房哦，你讲到喺台湾无土农业故乡哦，佢做到比规划花莲县推动无土农业还较早哈。到花莲县推动嗰种无土农业最早打出来名声嘅係你嘅夏承山前县长哈，谢承山谢前县长，都在你嘅夏承山前县长，佢做嘛想要用无土好来推动你嘅花莲嘅农业发展。係有一種嘅夏承山先生佢所講嘅無土，然後你講嘅有機，有冇無向樣呢？想先請看一看你嘅夏承山前縣長嘅訪問。有機的概念是在國際性的一個名詞，但是我在推動想能夠把土地維繫的這時候呢，我會發生一個困境。我們花蓮原來就沒有受到污染，尤其是木瓜溪以南啊，大片的那個鄉下土地啊，我們沒有工廠，沒有水的污染，沒有汞的問題，沒有重金屬等等問題，沒有空氣問題等等。但是呢，有機的概念就是你必須要這個土地啊，要隔離3年以後才能夠種植，這個才是有機。這點我們做不到，因為隔3年以後農民啊沒有收入，他們不要來參與。但是花蓮來講，就南部地區、中南部地區啊，大部分都是沒有這些重金屬污染、空氣污染等等，已經達到有機的一個標準。所以我們為了區隔跟有機跟無毒在區隔之間，所以我們自己認定一個品牌叫做無毒農業。無毒農業除了這個土地啊3年沒有區隔之外呢，其他的這個標準啊，跟有機啊只有比它高，沒有比它低。維護台灣地區僅有的淨土花蓮啊，希望能夠跟大自然結合作為夥伴，不要去破壞。所以這個概念出來，所以我在見縣長的時候呢，就提出這個農業土地啊，不要受到污染，不要有酸性，經常肥料、死菌劑的農藥等等的，我們的祖孫將來這個土地不能夠使用。所以這個概念呢，所以我推動啊，花蓮自然環境的維繫，是我整個政見當中的第一個。所以這個就是從農業來開始。頭下講到無土農業係花蓮縣入品牌啊，唔過佢講無土咁真見無土嚇，你講無土老有機嚇，兩部分係咪容易被搞混或者搞不清楚？咁你有冇看花蓮縣你書房農會做無土農業一樣嘅推廣，而老有機係咪到市場上對版消費者嚟講，它容易產生混淆？花蓮縣政府呢，伊上愛推有機，唔過唔係講一下你睇緊人做嘅都有機啊，安尼你先用無毒來做。嗰種安尼可以講無毒是有機嘅先修班，唔過頭都講要做有機吼，講有2年3年冇收入，實在唔係安尼。安尼呢政府規定吼，那有機呢要經過2年，譬如講果樹，係果樹也係茶樹，嘅樹嘅嗰種嘅胎樹嘅，每一年你可以輸送嘅嚇，你種可以種幾多年呢？嗰種嘅轉型期都係3年，啊安尼咧無嘅嚇，死無嘅啦，也係菜，嗰度你2年你拉拜，但係也2年也係3年，安尼按到轉型期，有咩可以賣？你貼嗰種嘅標章嚇，按到有機轉型期嚇的農產品。安尼有咩可以賣？有咩有收入？
安尼吹呢，伊卖差不多的价钱。总干事要补充一下，是不是？嘿。黄主任啊，你这我们的无毒农业是不能施打农药剂跟化学肥料，还有杀虫剂、还杀草剂的哈。这个认定的意思就是跟有机的规则啊。其实不是说现在的规章才有，以前我们在推无毒农业的时候，没有说半年就是转型期，2年就是那个纯有机，那个3年的是准有机跟纯有机，是后面才了一个大规章，以前都没有，就一定要3年以后才有给你贴标章，然后1年才抽1次啊。所以我们县政府就是说这样是劳师动众，可是那个耗费很多经费啦。所以说这个观念就是说，我们无毒农业就是开始就不施打农药、化学肥料，还有杀草剂，这一个规则都跟有机农业是一样的。好，那吴教授，你告诉我补充，嘿，有机跟无毒其实是很难界定。严格来讲在我这种专业的眼光来看，没有所谓无毒的。即便你什么都不用，那个所有的植物在生长的过程当中你会发现它自己为了虫害，它自己为了旁边的这个杂草，它自己身体里面要产生自己产生的植物本身自己会产生。对，因为植物怕被病虫害侵害嘛，植物怕被旁边的杂草把它的领土给占掉了，它的防卫机制会对，它有防卫机制，它自己反而要产生一些这样类似农药这种成分的这种功能的这化学物质，但是天然的，而且是天然的。但是这天然呢，在我们这种专业里面已经知道起码有60几种。60几种这样的化学物质，这样的化学物质里面有1半以上是会致癌的。所以如果大家真的很宣称说有机完全无毒的时候，真的好，你都没有用农药，也都没有用其他杀虫剂，但是呢，确实都验都没有。但是真正如果去验，里面有那些食物自己产生的致癌物的时候，是不是每次那个十字花科都会被验出来，就是因为这个原因？对，在这样情况之下，你的产销反而会更惨，所以呢，有这样的一个有机无毒的理想跟观念去做是好的，是很好的。我们也应该要鼓励大家。但是我刚刚讲过，农药如果呢必要的时候，真正没办法的时候，要用的时候，我不会反对用。为什么？因为现在农药你会发现这农药越来越贵。为什么越来越贵呢？它越来越贵的原因是因为它的特定性越来越高。我这种农药，我要除什么草，我要杀掉什么虫，它特定性越来越高。然后同时呢，也要求它分解的能力。分解之后变成环境无害的这个情况，它要越来越高，所以它价格就贵了。所以问题就是说，怎么样好好去选择？但是直接以我们的理念去宣称说它是无毒的，这是 OK， 这是我理念是这样。但是真正的要去检查的时候，恐怕都会出问题。我想国强搞现场的乡亲朋友对于因得所采种的无毒的农药来有机的方式来耕种，还有嘛其他的想法到建议吗？像家属好吗？我了解先生。其实。有机到无毒其实人家这个观念，去地方政府去也推一个品牌啦，到那个西部的有机做一个区隔。其实我哋做的咪係有機農民啊，我哋參加的做的方式完全係有機的。只是講我哋行銷的部分很弱。特別西部那時候10幾年前，假有機事件常常發生的時候，我哋花蓮的農民凍蛋孫特別天時一暴，我哋東西都賣唔出去，就崩盤了。講講你還兩個鄉親，好了解先生。为什么我們花蓮會推行無毒農業？當初很多縣議員都反對，什麼無毒農業？有機無毒，那一般傳統的那就是無機有毒了，都反對，大力都反對，都不行。結果我們謝縣長跟杜局長跟我們的總幹事，我們總幹事起先壽豐鄉農會的這些負責人說，那我來第一個來西縣來做做看，結果做得很不錯。而且後來我們總幹事那時候我當理事的時間，他還說他率先要開闢農場來作為這個無毒這個擴大的這個示範，所以他也做得非常的成功。但是我們花蓮條件特別好，就是怎麼特別好？就好山好水，要經過我們的這個無毒農業、有機農業。第一個條件，第一，我們花蓮好山好水，就我們地絕對沒有什麼工廠污染，我們的山泉水都是從原始森林下來的水，這個第一條件我們都認定好。那西部有哪一個縣鎮、哪一個鄉鎮有像我們花蓮這種地形，所以我們無毒是大家肯定的。但是我們一般農民當初有這種無毒的，都繼續還有在做，但是銷路
就比较有一点吃力一点，因为所以传统市场价钱掉下来之后，大家往那边吃，我们无毒的就效率是比较小。感谢各位销售长官。部分还是你比较关心的问题哦。还有那个乡亲，好了解线上。我现在新种的是一个最新的品种，可是卖价钱还是卖不出去啦。好。要提你说，我也是用有机的，我也不喷杀草剂那些，我都没有喷。是。就是要提高价钱，没有办法。好。还是不付成本。好，那。你的问题我们先请教台上来宾，然后是讲，我想要先请教我们的罗秘书是讲，其实还有讲到是讲，您真的做产销履历的部分啊，还有请到验证啊，那种长期来做补充的部分唔啦，该做第一部分做不易的一条建议嘛，嘿。安尼啦吼，应该是产销履历啊，唔免讲连满无得做，空环就都做啦吼。有做伊咩连满吼，原来除了基因谱、产销履历含有机的3部分啊，总啊含就都做啦吼。因为连满实际农委会啊，规个经费来讲吼，是讲经常性的支出啦，莫讲安尼农保啦，讲安尼来解啊，差不多占配几多对嘛？12字地波啊，占配12啊。像那个两字运作，即係講，像喺度講就那個華家人啦，華家人足歹看呢，全無馬錢按用分啦，但係個部分呢，我無了部我不建議農委會的部分啦，當然產銷履歷的部分啊，沒有標章嘛，有標章，基因譜沒有標章啦，那種部分呢，同樣的有機。基本上它有一个市场资格了哈，所以那个部分呢，我们建议农委会的部分啊，产销履的部分啊，我都要加强一些，好，加强一些。我来看一下全台湾目前嘅有机嘅耕种面积嘅变化一样版型哈。然后民国100年呢，台湾有机农业嘅面积，那种嘅最多嘅呢係看到係呢嗰種嘅種青菜，再來係種禾嘅。好，稍等係有嗰種誒種雜糧，像小米嗰啲等等嚇，有水果有茶嚇，所以你睇全台灣嘅有機耕種嘅面積有5207公頃嚇，啦農有機農戶數有2431戶安多嚇。啊，想要請教一下是講，你黃主任就說，看到你個面積其實比起條擺嚟講就增加嘅啦嚇，不過。對規則台灣來看，還是非常非常的少。因為咧，我哋來增加部分是由消費者端、來講生產端、來講其他一部分應用乜嘢來結合，做更加好嘅推廣。我哋咧消費者哈，大部分常常想到要用10元，要用50元，我當然買10元，因冇看到嘅後背嘅地方有一個加出嘅地方，嘅加出呢，如果對我哋有安全。對我哋咧環境吼有貢獻，甲天然也個，天然呢，譬如國家吼，做乜嘅用像譬如講喺歐洲吼，有到20%幾吼，大部分國家差唔多10%左右。因為做乜用按個呢？因為因哋政府有補助，頭當我哋講，做乜個東西都要賴政府來補助呢？因哋唔係安尼想，因哋唔係講我哋農民是那個賴政府，政府是想講要對農民，伊對我哋嘅土地。對他的貢獻呢，對我哋環境是有貢獻的哈。所以我哋政府呢，要多請伊，我哋人民要多請我哋農民講，伊對我哋食品安全，對我哋環境，佢度貢獻。所以我哋政府呢，多請伊，所以用補助。唔係講我哋農民很可憐，要等伊哋來補助。好，像我想請教一下總幹事，就說剛剛其實有很多的農民都站出來講說，其實我們也是做。有機的種作方式啦，只是說，這個我們可能無毒是個品牌，但是我們要知道說，謝基現在也在推生產履歷嘛。其實很多事情種作方式可以從生產履歷上面得到一個很清楚的了解啊。那就是說，你們在做這個無毒的農業這個品牌的時候，你們在生產履歷這部分是怎麼樣去推廣？我們生產履歷是依照我們有機農業的規範裡面，哪一個肥料可以使用，哪一個農藥可以使用，哪一個可以不能像雞糞不能使用，我們都是照這種規則生產履歷來做的啊。所以說，我們比有機農業還要嚴格，因為我們是每一批要去檢驗，有機農業是1年才檢驗一次，所以
变成有机农业的假有机的一个现象出来哈。所以说，刚才我要和罗秘书讲的说，85年的有机的规范局有来，我知道不够成熟哈。那到后来我们花莲在陆续在执行的时候，他们规范一直在修正，所以说我今天在讲说当时的政府不一样，他们推的会不一样的一个，让我们现在都混淆不清。CIS 过去也是不用，现在也是在用，再重新，所以现在有一些消费者还不懂得这个，所以生产履历我再重述一遍，无毒农业是依照我们有机农业的方式去执行了，只是我们的品牌要记得品牌而已啊，而且有的是也有一个德国那里还是叫做无毒农业哦，有这个品牌哦，这个品牌就是讲我这就是花莲的农业，甲人无同款的农业，我有天然的条件，我会当去用这个无即个用农药、佮化学肥料、佮杀草剂，会当来更较优势的来成功来栽培，这样我想这是推展我们农业的一个行销的，不是说手腕而已，切实我们在执行。好，我要请教一下高叔你是消费者文教基金会这个你当个董事长、发言人、秘书长等等，我讲消费者也讲你嘅无论係生產者，也講消費者，要幫你提升全面嚟提升嘅觀念講到底係買嘅健康、安全、永續、綠色、環保係最為嘅話你部分睇緊有提升嘅觀念。你國家嘅經濟哪擺過差不多幾十年嘅唔會改好，太環境嘅關係，你設價制度嘅關係，假如講你有機嘅東西無毒嘅東西，佢攞買賣較貴，怕改當然無法度接受。在按用嘅情況底下，你還來個做一種嘅事業你愛上佢啦，樣板改得過來，佢從樣係一張一處啦，去武林農場，我一看啊，這幾個去看，我一看呢，環保署很愛去，講我也推嘅活動喊做綠傳廠，綠傳廠，一個活動嘅目的呢係有機農業、無毒嘅農業同觀光。同休閒，休閒，全部合作一下，伴你本土嘅人，伴中國態度嘅人，可以了解，講你農業做乜嘅東西，同比來你農業可以看到乜嘅東西，買到乜嘅東西，你呢因為安尼做，你嘅環境做到樣板，同改道觀光嘅理沙全部合作一下，安尼呢改道伴你本土嘅學校嘅學生嘅。小學生嘅、中學生嘅，來參加安尼嘅活動，安尼又真做得出嚟啦。安尼唔真要較多合作嘅對象，同大家都來書房也看一下，大家睇一帶，只係講你海擺來也有乜嘅東西，有種東西呢，會唔會有乜嘅方法可以買到你嘅去？一般嚟講，60%嘛，60%栽培，80%噃，那邊90%吧，可以安尼做啦。無那一擺你嘅經濟越來越唔好嘅時節愛國打出嚟會越來越困難，大家嘅決心越來越重，越來越大張做得啦。好，感謝您嘅吳教授嘅建議想喺個開放本現場嘅詳情還有乜嘅意見並想法，想喺請教台東來比模，也講針對人嘅嗰種嘅經驗來提出分享嘅。這位好。所以我哋搭解溫室我哋因為花蓮地區颱風過太猛。我哋特別溫室從10多年前嘅簡易嘅應蓋到後面蓋到東河，耐強風、耐強陣，力霸式嘅大概也是很感謝講農委會有按樣嘅德政，那2年以來有那個補助那個有力霸式溫室的那個結構，我們在抵擋颱風這方面有達到那個效果。我哋也繼續過特別時節。中央這2年總共有計劃補助1/2嘅我哋各項嘅答不過呢，我哋去申請嘅時節2年去申請希望政府要求我哋愛講，應該提供建造要會建管科，我哋希望該申請建造我哋一分梯嘅溫室特別成本。差不多1萬申請建造呢一坪建築師蓋個章一坪，一坪1000億啦。
然后一本体要33万的建造费，不包括送造哦，只有那个建筑师盖章画图这样。俺这农民满意了，差不多接近要40万的建造成本啦。这农民都想你不出松条不出的地方执行，这农民去抢地方安尼要求，这做唔多啊。你立坝市的吼，你们从桃园县、台北新北市啊，也有同样的情形啦吼。因为人家立坝市啊吼，加个固定的基础，吼，你用该部分的落空嘛吼，所以讲你中央都算唔得。若讲临时，好像个简单的随时筹备，较重要的时代，该系吼县市之间该单行法，这个农委会统一规定也没有用，所以就必须要从县政府去，这是他们监管的问题，所以这个不是农委会能够解决，一定要县政府才有办法解决，因为他们县政府认定每一个县市都不一样。有的可以，其他县市没有相关问题，所以他们的新北市要投严。所以现在特别严的就是新北市还有桃园县。新竹县反而比较，我不能讲说松了哈，就是说目前比较没有这种事情发生了。好，像今日堂台您嘅台下详细按到嘅热烈发言，也听到台当来宾嘅种嘅发言，想先请你嘅黄主任开始讲，针对你。一種嘅台灣嘅一種嘅土地好好嚟利用，無土有機，係咪就當好嘅路？俺上好路，頭都俺哋要講嘅嗬，每一個人嘅俺哋嘅頭腦啦嗬，慢慢嚟改變啦嗬，慢慢嚟改變，消費者改變，然後俺哋咧生產者嗬，慢慢嚟改變。俺哋以前嗬，俺差唔多參加一個有機農業，俺嘛有聽羅博士講下嗬，俺哋聽說政府嗬制定一種嘅。各種規範啊！哈，我發現哈，以前最反對有機農業，可能係政府農業局嘅人，係冇攞太好嘅教書，係冇攞改良廠嘅嗰度專家。不過呢，而家睇緊人咧，個人慢慢嚟改，慢慢嚟改變。一天會從歐洲啦、美國啦、日本樣嘅哈，慢慢嚟都見進步啊。好。所以先行嘅人可能較寂寞，不過慢慢嚟，香港因為騰上來，大家是建造嗰種活力啦哈。而且我請教你嘅羅秘書哈，26年嘅有機路行過來哈，你嚇對於你面對你書房打出烏土農業故鄉一樣嘅名聲，對佢哋係乜嘅勉勵一個建議嘅地方？安尼啦吼，因為有機農業啊，對誒個樣來做26年嘅吼，但是我上海講啊，有機農業都係良心農業啦，吼，既然我做有機，良心拿出來做，良心拿來做，本安消費者，是信任過，看到安那面，都感覺真安心，另外呢，消費者部分啊，即係我而家講，我唔錯，我教育，教育，我咪希望講，那消費者啊，是在同對那個自然生態的良心啊，來繼續支持那有機產業，是在講對咱有機產業啊推廣起來。我們希望講，咱秀峰鄉，是在做一個有機農業，有機，這算是有機鄉啦，有機鄉啦，所以我希望講，咱像客家人的地方啊，有一個安尼嘅有一個示範作用啦，我們希望講將來看得到，秀峰鄉是個係有機鄉，好。介想請教吳教授是講，頭先講到吼，台灣嘅有機嘅耕種面積有5207公頃吼，不過將規台灣嘅耕種面積還忙到1%啦吼，大部分還是慣行農法嘅吼。咁你對安樣嘅現象，你會提出什麼樣呼籲啊？講其實因為講還有樣嘢路係大家都出得來繼續達標嘅。5000公頃吼，1%無啦啦，忙多嘅啦。表示講做農業嘅人機會行改多啦，你消費者嘅那擺生活當中嘅福音行改多啦，用嘅去做唔係講，你有嗰種理想，有嗰種決心去做，做了以後呢，全部冇退嚟也唔做得啦，行落要有事業啦，也有改過嘅經濟上嘅考量頭嘅啦，用嘅打得出去。最好呢，打到其他國家對岸，全部提供你樹峰鄉有安尼做安尼嘅事情啦，有做安尼嘅事業啦。你嘅下坡一帶要抵得啦。最重要係講嘛，唔係講結合同教育
做一下，同观光做一下，哦，同其他产业做一下，哦，甚至讲同其他因为啊买唔摕，因为啊其他嘅食品嘅工业做一下，哦，安尼咧，我都还有希望啦，哦，1%无啦。大家也慢慢地咧讲，係健康最重要啊！哦，健康最重要，大家都會下願意去買啊，有機嘅東西，下願意買啊無毒嘅東西啊。我感覺哦，大家行安尼嘅路啦，要堅持。我们告诉各位坚持哈，我想曾总干事您也真的有在坚持了哈。刚刚总干事讲了很多，好像你们都做到了哈，比如说这个有机农作这个加工，你们有做山苦瓜地哈，这个有机农产卖到国外去，卖到新加坡去啊，这个部分是不是跟大家来，跟所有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来介绍一下这11年来你们这些成绩？那再一次跟电视机前面观众朋友来呼吁说，其实良心的事业是值得大家来支持的。我想，我未来不只是一个有机村，我想。刚才我们的讲就是要有机乡镇哈，那现在农委会所推的一个农业经营专区，也是以我们来做示范区，目前是在丰平村的136公顷，那这个是做一个安全的一个农业，然后会扩充到我们这个丰里村，然后溪口村，那把我们这个乡镇真的是一个山水的一个亮镇哈，就是说真的很安全的一个农业，这是我们的期许。然后农委会上面有很好的政策，我希望我们农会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执行家不能只是纸上谈兵，然后随便说一说。我想说要坚持就是对的，谢谢。好，感谢所有来宾的发言哈。其实看过你花莲嘅树凤乡了台湾梧桐农业故乡行嘅生命嘅路哈，也做出了一点成绩来，也值得大家来肯定。不过也懂严重问题是讲，你睇看到菜场嘅农民哈，来做有机做梧桐嘅哈，都50-60歲哈。未來個生命還記得是60-70歲哈。用把起了梧桐嘅農業。都係做樹鳳鄉永續嘅延續下去嚟講，人才新血嘅投入係非常非常重要，新血的加入，新血輪的加入，新的後生人進來歸鄉做農係非常重要嘅。下禮拜村民大會嘅農業內列嘅專題報道呢，為了探討用百姓嘅環境嘅養草，也講用百姓來帶通後生人轉到家鄉來做農，還有做農係咪真正上有利嘅口土嘅。前景當好嘅產業哈，我想喺下禮拜嘅村民大會要帶大家來關心嘅議題，也請持續收聽村民大會嘅節目，希望大家按時再會，謝謝。